第550集。方寒运转力量，体内世界中真实的仙道法则终于凝练成功，他的体内力量节节攀升，30名天仙之力，40名，50名，60名，最后足足暴涨到了99名天仙之力，这才停留了下来。本来以他的逆天反道被仙界稽查，违反了仙界规则，是不可能晋升天仙感悟天界的，但是因为混乱天君下了一刀棋子，在混乱血肉元胎中遗留了自己的意志，到达仙界守护住方寒，使得他终于凝练仙界法则，真实不虚。像吃人王虽然是魔道修士，但晋升天仙的时候远远没有方寒这样危险，就是直接一直到达仙界稍微感悟，随后降落下来也就修炼成了。而方寒却是不知道怎么被接引进入了化仙池中，遭遇到大人物的攻击，要不是混乱天君一直守护，难以幸免。那血肉元胎最终被炼化的力量大得不可思议，许多龙帝、魔神、上古神兽、魔兽、妖兽，甚至是佛陀、仙人的血脉，全部都融入了方寒的无暇之身中，同时狂涌进入八部浮屠33天世界。立刻，八部浮屠中豢养的诸多存在，全部都力量膨胀，一个个的晋升。砰砰砰砰，通天剑宗剑十五、剑十三等人全部都领悟了虚仙法则，而水晶洞天的水晶子，还有一些门派的老古董，也全部都化为了虚仙。群星三老、星主、日月剑宗的宗主，也都不约而同的晋升为虚仙。枯荣真君也晋升到达了虚仙。那阴流神尊、摩拿神尊、袁无伤、宇文基、玄无辜、齐真君，这些原来的虚仙全部都晋升了一个等级，化为了真仙。而得意最大的是弥宝，他刚刚吞吐分宝炎，全身一震，身上仙界之门打开，把他的灵魂吸入了其中，然后似乎到达了仙界，感悟一切，下一刹那眼神睁开，全身的力量节节攀升，分宝炎光芒大放，居然也修成了天仙。这都是受到了方寒的影响。此由之意，给我炼化。方寒这一下晋升到达天仙境，整个人的视野境界都提高了一个层次，力量更是不用说，几乎是提升了4-5倍，而且全身的力量突破了极限，品质都发生了蜕变，转化成了纯粹的仙道罡气。那仙道罡气中随意一丝都蕴含着磅礴的仙道法则，这一下他的本命法则冲入了自由之意中，这件仙气立刻就抵挡不住，咆哮着化为了2条蓝色的巨龙，没入了八部浮屠中。其中各种庞大的符箓、各种仙道大阵都展现在方寒的眼前，出现在他的意念中，里面的气灵也被融化成为了补品。唰，方寒的背上多了一对翅膀，这一对翅膀比起当年炎帝火龙鼎、黑帝朝西幡画的水火双翅，不知道强大了多少倍，玄妙了多少倍。终于夺取到了自由之翼，融入八部浮屠中，我却是可以运用着自由之翼的诸多能力。方寒自由之翼在身上稍微煽动，就有一种随时都可以破开仙界规则飞升仙界的意境，而且他感觉到仙界的一些规则对他无法造成束缚，甚至他都想尝试一下携带自己的山门诸多高手天魔神族飞升。方寒，
自由之翼虽然厉害，可以无视规则，但是远远没有凝练成功。你要携带天魔飞升，必须还要积累，修炼到达更高的境界，然后把自由之翼彻底的凝练，大因果术也要提升一个境界，然后发挥出世间自在王佛符箓的力量，也许能够行偷天之事。玲珑仙尊的声音传递过来，当年黄泉大帝在飞升的那一刻可是天君，不过也正因为是天君，实在是震动太大了，引动了33天造化神器，冥冥之中的造化仙王出手，还有许多古老天君也联手，一击之下被打得魂飞魄散。你只要震动不太大，应该可以偷天。原来如此，方寒沉浸在自己境界提升、力量晋升的喜悦中，听到了玲珑仙尊的话，心中也一个机灵，知道现在飞升远远不是时候，先还是应付神族大劫，在大劫中得到足够的好处再说。天界可不比世俗中，在世俗中可谓是所向无敌，镇压四方，但是如果在天界，那也是小蚂蚁一只，只能在夹缝中生存，稍有不慎就会被大人物拍击而死。不好，他居然在这个关头突破到达了天仙境界，此人逆天行事，怎么可能能够突破，应该是卡在这一关口永无寸进才是，他一旦突破，后果不堪设想啊。天界使者大吃一惊，他虽然是神仙，更是融合了中央大世界许多高手的力量，但对于现在的方寒却知道不是对手。现在的方寒当空站立，背后一对自由之翼扇动，手掌如天，稍微一翻就可以颠倒乾坤，毁灭寰宇，恐怖至极。而且他的眼神之中稍微一闪烁，无数的雷暴，各种各样的王品仙器大人物显现出来，此时此刻他就好像是整个时空的中心，一切事物的最终和起源，命运之长河在他周身旋转，奔涌和咆哮。他的手上掌握着最为可怕的力量，他的内心深处有最为强横霸道、宇宙霸主的雄才大略，他的脑袋之中有最为至高的智慧和演算能力，他的双眼可以洞彻天机，这已经不是一般的思维能够揣测得到的地步了。凭借本能，天界使者感觉到了极度的危险，生命危在旦夕。就是方寒淡淡一眼看过来，无论是天界使者，还是李天王，还是机箱长空佛，都有一种意志崩溃、完全无法抵抗的味道。速退，神族大劫来临，局面混乱，不久之后天界就会降临大军对抗，而各大世界都会接到仙界符照前来增援，各种远古高手也都会相继出现对抗神族，这方寒也凶横不了多久。天界使者狂吼一声，撕裂虚空就要逃走，李天王也一个机灵要离开这里。哪里走，今天你们都要死在这里。方寒一掌劈出，无数的元气爆炸，一片片的时空崩塌，居然把天界使者从时空中震荡的破裂摔了出来，大口大口的鲜血喷射而出。走，机箱长空佛看见了方寒的凶威，这尊佛陀也被吓住了，立刻转身要回归佛界，但是方寒又是一眼看见了他，大手当空一劈，一片灿烂的金光立刻就把虚空禁锢住，
组成了一个金色的牢笼，这牢笼代表着的是秩序，一道道秩序的锁链组成，无论击向长空佛怎么挣扎都无法逃离出去。万佛朝宗，祖佛之掌，给我破！击向长空佛狂吼，背后显现出了法罗、法鼓、木鱼等声音，他喷吐出了赤金色的血液，那血液熊熊燃烧，无数佛光从佛界传递过来，化为一只佛掌，佛掌的中心一个万字，当空一震，把秩序锁链组成的牢笼给击破。我是神仙佛陀，你能够困住我，你会遭遇灭顶之灾，灭顶佛术，报应大佛法，亵渎佛陀的人都会得到报应。吉祥长空佛张口一吐，一股檀香气弥漫宇宙，其中一枚纯金色的舍利飞了出来，那纯金色的舍利是他苦修的功力所凝练，足足相当于百万年的修为，竟然直接攻击向了方寒，威势又一些类似于玲珑仙尊刚刚施展出来的天元一击。小心！莲皇比、心魔老人、赤渊魔尊都是一惊，这是大佛报应杀，是亵渎佛陀之后佛陀降临的愤怒。方寒威风凛凛，如不败之战神，一掌击出，大手宛如成钩，反掌擒拿，大道在天，那金色的舍利还有弥漫宇宙的檀香气居然全部收入了手掌之中。我跳出万界，不在五行之中，因果报应都不能够加持我身，我不但要亵渎佛陀，还要斩杀佛陀，给我死！收取掉了那佛陀舍利之后，方寒并不放过吉祥长空佛，脸上显现出淡淡的笑容，整个人巍峨雄壮，一片净土在身躯中展开，神魔异象纷纷呈现，各种仙人的印象闪现泯灭。畅听网，有时候聆听也是一种力量，你的畅听别样精彩，3w.听85.com。他上前踏出一步，周身无数的音节响彻不停，似天籁，似地籁，似人籁，天地人都在掌握之中，智慧、力量、永恒、虚空都在一握之间，一步一拳。这是贯穿史诗、亿万文明巅峰的一拳，砰！吉祥长空佛周身的佛光全部都碎裂，就连那灭顶金轮的报应之身都全部瓦解，一切法宝在一拳之下也都崩灭。他狂吼之间发出了受伤的狼一般的吼叫，半个身体都被打碎。他竭力沟通佛界，从中汲取力量，想要修复自己的身体，体内世界无数丹药燃烧，提供元气疗伤。但是方寒不给他一点的机会，又是上前一步，气势如山，白虹贯日，这一拳击向长空佛的另外半边身体，再次碎裂，化为滚滚金色佛光开始燃烧。涅槃大佛法！他企图入灭对抗，没有用。方寒大手打下，盖天镇压，只一下就把这团金光打成了一团金饼，凶威不可一世。一尊佛陀被打成了一团肉饼，这是何等的震撼，何等的不可思议！高高的九天之上的无数神族似乎都看到了这一幕，都纷纷停止了冲杀的脚步，有一些神皇吓得都差点从天空上掉了下来。神族大劫也要被我化解，
方寒眼望天空，抬手一掌，轰隆，一块天空被直接打成了青色的大饼，成千上万的神君、神王、神皇都炸成了元气，压成了薄饼。吉祥长空佛都被他一下打扁了，这可是神仙巅峰的高手，世俗之中能够展现出来的最大战力，他的力量有多么强横。李天王刚刚要逃走，就看见了方寒连续几拳打了吉祥长空佛，全身都成为一团金饼，没有一点的反抗能力，不由得吓得差点尖叫起来，心脏从嗓子眼中蹦了出来。他虽然是天王大世界之主，战力非凡，但也就和吉祥长空佛在伯仲之间。现在方寒一掌就打扁了吉祥长空佛，那他挨到了那一掌会怎么样？会不会也一样打扁？不过他绝对没有勇气试验一下，他现在唯一的念头就是跑，乘着神族大劫跑掉。他施展出了天王神通，整个人的元灵和天王大世界结合，突然一震，遥远时空之中的天王大世界一些老古董终于感受到了他的危险，立刻隔空传递法力打入到他的身体内。与此同时，一个又一个时空虫洞被打开，其中无数神通打了出来，许多无名高手都斩杀向了方寒，是天王大世界一些神仙级别的老古董。方寒眼神寒冷，身躯一震，双手环抱，我要为上天收走你们这些人的性命，我神通盖世，独抗神族大劫。他环抱之中打出了炽天圣法，那无数时空虫洞一下崩溃，无数老古董对他的攻击纷纷破灭。李天王，你儿子被我杀死了，我要斩草除根，你也难逃。方寒左手一抓，施展出了33天造化神钳中的擎天手，把吉祥长空佛打成了金色饼子抓在手里，随后一步踏出，天地日月都围绕着他而旋转，他战力无穷，超越神仙，周身亿万龙形元气环绕，寿元媲美天地，近乎不朽。吉祥长空佛的身体被打成饼子并没有死，自身的神仙法则还在痛苦挣扎，企图凝聚身体。与此同时，他打开的佛界通道中一些老古董的人物也纷纷打出了佛念，无数古佛的虚影朝方寒冲击而来，企图解救下吉祥长空佛，但是这没有任何用处。方寒身躯挺立，大吼长啸，天地朽而我不朽，日月灭而我不灭，大道不存，我却永生。他吐息如雷暴，直接就瓦解了那些古佛的虚影，反击了过去。众人就看到了巨大的佛界通道被他一下轰击的出了更大的窟窿，无数的佛国净土、琉璃净土、婆娑宝树都显现出来，有高达千亿里的神山，有金刚古佛，有黄金国度，无数菩萨。但是方寒这一下反击，许多佛国都遭遇到了毁灭性的破坏。李天王亲眼看到了一尊主持佛国的佛陀，天仙级别的高手被方寒一下就轰爆，整个人在佛界之中被轰炸，一个佛国就此毁灭。方寒居然如此威严，在玄黄大世界中隔空把力量轰击进入了佛界，毁灭了一尊天仙级别的佛陀。佛界救我！吉祥长空佛发出急促的声音，佛界的人都解救不了他，反而被方寒轰击过去全部轰杀。他知道了大难临头，但是
绝不甘心。给我炼化。风痕大踏步，拳头一捏，击向长空佛，整个金顶一般的身体就融入了他的身体之中。他整个人再次仰天长啸，激烈万分，音波咆哮而出，空中无数神族纷纷堕落。在堕落的过程中，纷纷爆炸，化为了无数的神通果、长生果，进入了方寒的身体，被八部浮屠储存了起来。听众朋友，您刚才收听的是《梦露神机》的长篇玄幻小说《永生》第550集，是由陈颂无声为您播讲的，欢迎您继续收听。